过度共情只会让你的孩子变得自私、内耗和玻璃心。前面有一期，老于给大家介绍了什么是共情。共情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，它可以刺激孩子的大脑发育，促进亲子关系，以及培养孩子的情商。但是共情并不是无限度的，这里有5个雷区是家长需要避免的。第一，不要把共情变成哄骗。共情是我们假设自己站在对方的位置，去理解他当时的喜怒哀乐。这并不代表我们要立马让孩子停止这个情绪。比如，妈妈知道你不想打针，但打完之后我就立刻给你买玩具。这不但起不到什么共情的作用，还会让孩子觉得负面情绪是可以用来勒索大人的。第二，共情不是用来直接解决问题的，共情是给孩子提供情感上的支持，让他感受到自己被重视和被理解，同时帮助孩子认清和理解自己的情绪，让情绪有合理的出口，然后等他们恢复平静之后，再去思考解决问题的方法。第三，共情的时候不要给孩子讲道理、提建议。当孩子被情绪控制的时候，控制理性思维的大脑前额叶皮层活跃度就会降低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讲再多的大道理和实际的建议都没有用，就算是他们的耳朵听见了，大脑也不会听见。我们需要做的是让孩子觉得我们在他身边，听他的话，感受他的情绪，等他慢慢的好起来。第四，共情不代表永远温柔。共情的时候，一定要尽可能搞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如果孩子有错在先，我们可以表示理解他的负面情绪，告诉他你可以不开心，但是也要告诉他哪些行为是错误的。比如，哪怕很生气了，也不能主动动手打人。如果明确孩子就是无理取闹，我们也不一定需要共情。第五，不要过度共情，这可能会让孩子变得自私和玻璃心。对所有的事情都共情，可能会让孩子觉得自己的所有情绪都需要别人来关注。如果这个时候你还给了他其他方面的获益，就会让孩子更加自我中心了。久而久之，他就无法正确的面对和处理自己的负面情绪，从而变得玻璃心。所以，让他们自己去消化一些小的情绪，也是一种成长。但是，家长要学会搞清楚，小事情和小情绪是不一样的。比如，有些我们看起来鸡毛蒜皮的小事，对孩子来说却是天塌了的存在。你觉得很重要的事情，孩子可能根本无所谓。所以，共情的关键并不在于你看这件事情的大小，而在于孩子当时的情绪状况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以上内容帮助到你，可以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有需要的朋友。我是老于，关注我，带你科学养娃。